大家好，我是唐丽梅，我是一名青年科学家。我是2008奥运会太极拳冠军崔文娟。我是王玉峰。我是来自杭州黄龙乐行剧团的蔡杰。我是来自绿色浙江环保组织的辛浩。我是杭州市中医院重症医学科的周佳青。因为我参加的那个我们都是王牌家族的一个线上活动，受邀来参与这次王牌对王牌的全家福海报拍摄。我觉得是一种追求极致的人生态度，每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心目中的王牌。深度思考是我们的职业动作，没错，这就是在大自然当中的游泳。我觉得就是参加蛟龙号的深潜和去到南极科考，在认真塑造好每一个角色后，观众热烈的掌声就是我最大的回报。通过自己的努力让水变清的时候，我觉得那就是我的王牌时刻。当我站在团中央向全国人民宣传我家乡的时候，领奖的时刻，病人治愈出院的时候，也是当我们第一次奔赴武汉的时候。经常看王牌，也很喜欢他们整体的这个氛围，像家一样的感觉。我不仅看过王牌对王牌啊，我们还和王牌对王牌一起种树呢。我觉得王牌对王牌啊，它更是王牌的责任。我觉得贾玲合作愉快，因为她很有毅力，然后她也很敏锐，很细心。我觉得沈腾老师啊，我特别喜欢沈腾老师。然后我们还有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有虎牙。关晓彤，她很温柔，很细心。我觉得花花更适合成为我的同行，有能力，有潜质。祝王牌对王牌的观众们，虎年虎虎生威，如虎添翼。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，身体健康，事业顺利。我的现在工作的主要的方向就是科研以及科普。在科研上，我希望可以有更多的探索和发现。我们想招募更多的环境观察员，用我们的眼睛，用我们的手机去记录我们身边的那些看起来不怎么好的事儿。希望疫情能够早日结束，大家都能够健康快乐的生活。继续把我们美丽的村庄建设好，也要让我们的老百姓，变得更加的富裕。期待我们的亚运会。感受我们的杭州亚运会，中国力量，王牌绽放，我们也是王牌家族。